就在驻网行动第2天，英国国防部也非常凑巧地发布了2025年的战略防御评估报告。在仔细拜读过后，火力军惊奇地发现，这哪里是防御评估报告，这根本就是俄乌战争的错题合集。这篇报告一开篇就用加粗的黑色字体强调英国的新战略是从乌克兰战场经验得来的。考虑到北约里美国老大，英国老二，这份战略防御评估报告可以说代表了北约。这份报告很大程度上反映了北约，特别是其欧洲成员国战略思想的重大转变。那正好借着这个机会，我们就来聊聊俄乌战争到底给北约上了哪几堂课，未来战争的新形态又该是什么样的。关注俄乌战争的朋友，对这2年无人机的发展一定有着很深的体会。毕竟在2022年2月24日，俄乌战争全面开打的那一天，谁都想不到乌克兰竟然能支撑这么长时间，抵挡俄罗斯钢铁洪流的竟然会是一台又一台小小的无人机。尤其是在驻网行动过后，100多架 FPV， 价格可能还不如一枚空空导弹，竟然能在100天之内瘫痪数十架俄罗斯战略轰炸机，实在是令人大开眼界。虽然这份报告的作者们大概率对驻网行动毫不知情，但3年的俄乌战争已经证明了数量庞大、成本低廉的无人机，甚至只是民用规格的4轴无人机，都可以对昂贵的传统装备造成致命威胁。俄军装甲部队被戏称为加蓬共和国，也不是1天2天了。而我们从海湾战争开始就一直在强调的高技术、高科技武器决定战争局势的理论，似乎已经被无人机给打破了。现在的俄乌战场上到处都是各式无人机，不论是老本行侦察，还是反人员、反坦克，甚至是深入敌人腹地进行远程打击。我们不敢说无人机一定比大口径火炮、远程巡航导弹这些专业武器做得好，只能说无人机在灵活性和性价比方面确实是做到了极致。那说到性价比，这篇报告中也强调，现在欧洲的国防采购是又慢又浪费，动不动就是10几年的开发周期，效率极其低下不说，还经常难产。为了应对技术的快速发展，改变当前军备采购的困境，北约需要改变国防采购的缓慢流程，用现代科技公司螺旋式开发的模式，快速研发、快速迭代、快速部署，把差不多能用的原型武器迅速投放到战场上，再根据战场的反馈进行迭代升级。这里我们就要点名表扬乌克兰的勇敢1号。乌克兰勇敢1号是乌克兰政府出资的创新平台，汇集了大量的技术专家，收集各种创意和想法，再用几个星期的时间把创意变成乌军可用的武器。之前我们报道过的麦克风防空网络，还有许多各式各样的无人机、特种装备之类的，都是在勇敢1号项目下孕育出来的。截止到今天，勇敢1号已经和1500多家公司合作，为乌军提供了超过260个符合北约标准的军需品，平均每个产品只需要2到3个星期就能完成原型，最快的一个从立项到实际生产只用了9天的时间。比起欧美动不动就数年甚至10几年的研发时间来说，快的有点难以置信了。显然，英国也是想效仿乌克兰的这种模式，把英国欧洲学术中心的地位利用起来，鼓励创新军事装备的研发和生产。那英国要构建什么样的武器装备呢？这篇报告里其实也说了，英国将在未来10年内投资超过10亿英镑，发展英国自己的无人机网络，将英国现有的和未来发展的各式武器装备整合在一个网络下。无人机将作为载人平台的中程僚机，为其提供侦察、预警和目标指示，代替其进入高风险区域执行任务。这个概念其实就非常类似于法德联合研发的 MG4S 主战坦克。MG4S 除了坦克本身以外，还会有多台用于火力支援、前进侦察和装载弹药的无人支援车辆，伴随 MG4S 主战坦克一同作战。不过 MG4S 项目仍然是传统的开发模式，预计到2040年代才能进入初步量产，也算是印证了我们前面所说的传统国防采购进度缓慢的问题。俄乌战争暴露的下一个问题就是西方国家，尤其是欧洲，在后勤和工业产能方面长期存在的严重短板。自冷战结束以来，西方国家普遍对自己大量的弹药和装备进行了销毁，并将国防规划的重点转向了低消耗、高精尖的反恐行动，军队逐渐变成了特警一样的存在。但结果是，欧洲各国现有的库存根本无法应对乌克兰战场上那种惊人的消耗速度。大家可以看到，俄乌打了3年多，
原华约国家的库存已经基本上被消耗的差不多了。许多国家的 F-16和米格都已经交给了乌克兰，155毫米炮弹的数量也常常出现短缺的问题。那既然存货不多，生产速度能不能提高呢？答案是不能。报告指出，欧洲的国防工业普遍缺乏弹性，并且将锅甩到了造车的那个丰田头上。因为丰田管理体系中采用的是准时制方法，准时制要求只有在生产的下一环节确实需要时，才会去生产或运送零部件或成本。从公司效益上来说，这大大缩减了仓储物流的成本，减少了资金占用，提升了生产的灵活性，避免了浪费。欧洲军工企业广泛采用了这一方法来实现降本增效。但丰田管理体系虽然在和平时期很好用，但战争时期却成了一场灾难。报告指出，欧洲国防工业缺乏在短时间内快速扩大产能的能力，重建一条炮弹生产线可能需要数年时间，这对于1小时22分速通基辅这种情况来说，基本上是致命的。而且由于准时制高度依赖稳定的供应链和物流，一旦战争爆发，工厂有可能被轰炸，海上航线有可能被封锁，铁路和公路有可能被切断。在这种情况下，国防工业会整个陷入瘫痪状态，战争可能还没开始就已经结束了。为了从根本上解决这些问题，英国的这份战略报告也是提出了一系列举措，比如未来10年投资100亿英镑，用来投资弹药生产和国防工业基础设施，扭转英国武库空心化的局面，重建战略储备。另外，报告还特别指出，供应链脆弱并非英国独有的问题，整个北约即使是美国也存在这种问题。英国将与北约盟友紧密合作，推动弹药标准化，进行联合采购，共同投资欧洲的军工产业。而这也是报告中的另一个重点，那就是欧洲团结起来，共同抵抗外部，特别是俄罗斯的攻势。对于英国来说，与盟友的合作是英国国家安全的基石，英国的力量在于其领导的联盟。单打独斗死得快的道理，英国想必是十分清楚的。那英国的朋友有哪些呢？首先肯定是北约。报告开头就用了北约优先4个字，英国的一切国防规划、军队建设和海外部署都将首先服务于北约的集体防御承诺，将更多的英军部队预先指定或部署到欧洲大陆，例如波兰、爱沙尼亚等国，确保北约有能力在冲突爆发的第一时间就进行有效的集体防御。至于装备生产和采购方面，英国希望通过联合采购、共同投资扩大生产线，统一弹药标准，将一个国家无法独立建立的工业体系通过整个北约的共同合作建立起来，并且确保盟国之间的军事系统能够无缝通信和协同作战。特别是英国计划投资的无人机数字化网络，必须能够与美国及其他北约盟友的系统连接，否则其价值将大打折扣。一个很好的例子就是在俄乌开战初期，欧洲援助的武器和乌克兰的苏制武器不匹配的问题，一直困扰着乌军。而且不单单是弹药型号不同，武器在操作逻辑上也有很大区别。如果要强化欧洲防务，就必须终结现在欧洲各国万国造的局面，至少要能实现软件上的互换和一定程度上硬件的互通。但这又带来了另一个问题，那就是英国或者说北约各国真的有这个实力完成这项团结欧洲的军事改革吗？过去几十年间，北约内部关于合作的讨论常常围绕着负担分担来展开，其中最重要的就是财务指标。每个成员国是否都要将 GDP 的 2% 用于国防开支，是一个经常被拿出来讨论但却没有结果的问题。而英国给出的这份报告指出，不应该以单纯的财务指标来衡量国防问题，各国共同分担的不应该是债务，而是风险。也就是说，不仅是出钱，更是出兵出力，将本国置于风险之中，不能由哪个国家坐享其成，干一些吃里扒外的事情。比如英国将会把自己的部队、坦克和装备永久性或长期性的部署在爱沙尼亚和波兰等前线国家。一旦冲突爆发，英国士兵将是第一批参与战斗的人员。这是用行动告诉盟友和对手，对盟友的攻击就是对英国本土的攻击。我们将共同承担第一波冲击的风险，这也是威慑理论的一部分。军事威慑的有效性不仅取决于你有多少导弹和坦克，更取决于你的对手。这里特指俄罗斯。是否相信你在危急关头真的会使用它们来保护你的盟友？这也是某种意义上的集体安全。普京悍然发动对乌克兰的全面战争，部分原因就是他误判了西方的团结和决心。因此，盟友间持续、高调、深入的合作本身就是一种强大的威慑信号，能够消除对手的任何侥幸心理，防止其误判联盟的政治意志。当然了，虽然听上去很美好，但具体到了实施的地步，
不论是驻军还是运输装备，都会不可避免地带来大量的政治和经济问题。一方面，俄罗斯擅长利用信息战来分化瓦解联盟内部的团结，通过制造不和放大分歧，在欧洲内部制造混乱。比方说，在联合采购和工业合作方面，每个国家都希望保护本国的国防工业和就业岗位。在推动弹药标准化时，可能会要求某些国家放弃自己的生产线，转而购买别国的产品，这会遇到巨大的国内政治阻力。至于说经济问题，这个得分两方面来看。比方说，虽然天天哭穷，但英国仍是世界第6大经济体和及其成员国。俗话说，瘦死的骆驼比马大。庞大的经济基础决定的问题不在于有没有钱，而在于钱花在哪里，这是一个政治优先级的问题。但国防预算能不能从英国庞大的公共支出中多分一口呢？火力军心里也没底。英国国民医疗服务体系 NHS 堪称无底洞，而且任何削减其预算的意图都会引发巨大的政治风暴。新冠疫情和能源危机导致政府债务飙升，只是偿还利息就已经是天文数字了。在这种背景下，国防开支的每一个百分点增长，都意味着必须从其他同样重要的公共服务中抢夺资金。议员老爷们恐怕要为此争论很久很久。总的来说，我们相信英国乃至整个欧洲都会在当前的背景下武装起来，但这个过程必将是缓慢而曲折的。尤其是重建战争储备和彻底改造国防工业基础，没个10年20年的持续推进，恐怕很难达到报告中所设想的理想状态。最终，欧洲能否完成这一宏大的国防转型，不仅取决于写在纸上的预算数字，更取决于未来10年英国政府是否拥有持续的政治勇气。这将会是一场艰难的平衡，也是对其国家战略意志的终极考验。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大家觉得英国的这份报告靠谱吗？欧洲能够成功武装自己吗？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你们的看法。喜欢本期内容的朋友，别忘了点赞关注。我是火力军，我们下期再见。